东英镇，中国海南自由贸易港的一个滨海小镇，坐落在北部湾的最前沿，自古以来就是鱼米之乡，中国民间文化艺术之乡。在建设具有世界影响力的中国特色自由贸易港的大背景下，这里展现了与世界接轨的现代灵动音符。东英正在演奏一曲美丽的乐章。东英的故事从一处波兰里的渔港讲起，美下港，渔舟满载而归，丽丽美，畅享晚霞。独特的渔业资源和地质环境养育了一方百姓，渔船撤下织网，奏响一首耕海牧渔的欢歌。踏上一条滨海旅游公路，漫游东英15公里的海岸线，伴随一片椰林的低语，浮提溪的铁船在潮水中露出全貌。人们在这里建起公园，书写着浅滩与村落的故事。寻常日子里的椰风海韵，渔舟唱晚，海上人家共潮声，与天地对话，与海洋对话。博纵村正以舒适的居住环境、独到的小资文化以及原汁原味的海鲜盛宴，迎接自贸港旅游的新机遇。海风清漾，摇醒渔网吊床里的梦乡，吹去驻残车间工人的疲倦。生机盎然的高山岭自然保护区，林木苍翠，野花烂漫，历史文化古迹众多。在这里，自然孕育人，人与自然共生。高山岭下，凤潭、黎安、美鳌，从林场到桑田，从百岁老人到百年古树，生命的真谛在这里延续。耕耘读写，诗书田舍，沃土丰田，金灿灿的稻谷压弯了稻杆，孩子们在耕读传家的千年古训里勤耕与读。热带瓜果飘香，果农沉浸在丰收的喜悦当中，笑逐颜开。慢不仅仅是一种速率，更是一种从容与悠然的享受。东英镇墟，一只土窑鸡，一场木偶戏，人们在山海相融的烟火气中怡然自得。等最后一杯酒化为海月，所有的美好就已沉入梦乡。慢下来，和生活友好对话，倾听每一秒光阴里的律动，发现每一处岁月中的静好。来这里，漫山漫海，漫游东英。